大家好，今天来做网子。这只猫啊，这有一只猫，主人家养的猫。它呢，听说啊，这是顶楼哦。听说它在追宠物的时候，追什么蝴蝶啊，还是追小鸟之类的，会跳楼。它会这样子从这个屋檐上面跑，然后不小心往下跳，会跳到1楼去这样，然后会受伤。那业主呢，请我们准备这个网子，要把整个前后的那个都把它封起来。不然那个猫咪又往下跳的话，这个医药费太贵了。好，开始吧，来固定那个网子。
现在上面都固定好啦，等下下面再稍微勾住，就施工完毕。
好啦，那现在网子铺好，都已经安装好啦。上面用锁的哈，下面用勾的方式去做。这里也有。好啦好啦，那就这样子啦，拜拜。